来一罐生呛发财蟹啊，好长时间没有吃这个发财蟹了。敢不敢吃？嗯，有黄。这个螃蟹啊，它就吃的这个味儿特别鲜美。嗯，下酒神器啊。这就是贡献，我跟你说这牙口不好还真吃不了这玩意儿。有没有吃过的评论在下方啊。我喜欢吃这东西，但是我牙口不好。哇，贼拉贵。